任何情感都是建立在好感之上，娱乐圈却有这么一批人，他们保持纯洁的男女关系，他们的友谊大家知多少？跟着头条号光影生活一起来看看。任泉和李冰冰是娱乐圈出了名的好朋友，两人相识21年，当初任泉决定下海经商，尽管李冰冰不看好，但刚毕业的他还是借了3万给他，当时是他所有的钱。任泉对他的宠溺都在细节中，为他夹菜，满足他撒娇的要求，陪他网游，陪他喜怒哀乐。冰冰任何场合都直言任泉是他最信赖的依靠，而他的大部分资金都交给了任泉打理，可想而知信任程度。周慧敏和古巨基两个都是桌球高手，都是变态的完美主义者，互起亲密外号，关系甚密。古巨基也曾多次说过，周慧敏永远是他心中的不老女神。当年李亚鹏移情周迅时，曲颖一个人伤心的连夜打车奔靠的就是胡兵，胡兵更是在自己监制的真情告白发布会上当众亲吻曲颖，但所有人都明白他俩永远都只会是好朋友。柳岩和大鹏可能是因为两人的成名之路很类似，两人惺惺相惜成了亲密无间的好朋友。从屌丝男士到煎饼侠，柳岩都是大力帮助大鹏，据说煎饼侠柳岩是零片酬出演哦。蔡依林曾说她最爱和小猪一起逛街，因为她很会迁就人，两人同游东京的画面还上了报纸头条。周迅和陈坤的关系好得像亲人一样，据说两人的房子离得特别近，而周迅还是陈坤宝贝儿子的干妈。何炅和谢娜的感情就像兄妹一样，是何老师发现谢娜有搞笑的天分，并把她介绍到湖南卫视，何老师还教会了谢娜很多主持方面的知识，而且对谢娜也是非常照顾，可以说何老师是谢娜的贵人。多年的合作让他们建立了深厚的友谊。